普丁双普通完了电话。我们昨天讲说，泽伦斯基收到好几个坏消息，但是现在更重磅的坏消息来了，就是呢，他还要邀请，就是川普要邀请普丁哦，就是俄罗斯重返 G7 吧。他说当初赶走普丁就是个错误啊。那他说希望这个我们7大工业国集团就能够再让普丁回来，让俄罗斯回来变成 G8， 像当年一样哦。而且暗示呢，就说，这场战争除了莫斯科之外，还有其他势力应该要对于这2022年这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来负责。那泽伦斯基又讲说这个警告各国领导人不要相信普丁关于准备结束战争的说法。所以看起来泽伦斯基恐怕也劝不动川普啦。那到底普丁对于这个川普来说是朋友还是敌人呢？我们来看看这个白宫的回应。Does the president view Russia, does he view President Putin as an ally, as a partner, as a competitor, or as an adversary? I believe this nation views Putin and Russia as a great competitor in the region, at times an adversary, but as the president has said as well, he enjoys having good diplomatic relationships with leaders around the world, finding that common ground, also calling them out when they are wrong, and leading from a position of peace through strength. That's the president's greatest strength, and we've seen that again, time and time again. 好，所以我们看到他就是也有讲到就说川普就是想要跟全球的领导人保持良好的关系我们的来宾们一阵议论说这个小女生很厉害，口条非常的好。然后再来我们看一下克宫发言人也在讲，就说川普呢跟普丁他们现在已经开始在筹备他们接下来的见面因为他们双方是打算在那个沙国来碰面嘛。那不过呢就是你看到这个川普看起来才是真正的朋友反倒是泽伦斯基好像一个局外人的角色，所以这恐怕泽伦斯基真的是不乐见这个情况。那美国对于乌克兰来说现在是什么角色的？恐怕他只想要跟乌克兰结个账就是说我之前帮助你这么多，但是呢现在你应该要先还钱然后呢这个美国的防长跟财长纷纷就是要去那边，就是说一个防长就讲说这个乌克兰加入北约的目标是不切实际的那财长也是去到了基辅，就讲说呢你应该要提供你的一些这个稀土这个矿产就作为你的安全护盾。所以美国感觉讲完之后是在算计俄罗斯算计乌克兰那再来这个泽伦斯基当然也感受到他现在开始对经济学人说，他开始跟欧洲讲话。他说我有一个 B 计划。 B 计划是什么呢？如果乌克兰不被北约接纳我要把乌军的规模再扩大1倍哪有这可能？有可能吗？这川普都打算叫他下台了。他说他还有一个 Plan B 不知道能不能执行。但是你看看我们刚刚提到双普通电话，乌克兰像局外人，还有一个是像局外人的是什么？欧洲也没有被纳入其中所以欧洲就是英法的7国联合声明就说怎么漏掉我们欧洲我们必须参与因为其实他们在拜登时期也是参与非常多，一直要跟着一起捐这个军武什么武器结果这一次他们两个双普谈一谈，没有欧洲的事情那北约是不是也感受到他们现在进行了一个军演包含了9个北约国家，大概1万多人来参加他们叫做坚定飞镖2025这样子的这个军演从1月13号到2月26号来进行演习。而且连这个挪威的国防大臣都提到了北约现在打算在北极来建立第3个空中作战基地所以北约打算就是现在就是以欧洲为主的这些国家是不是打算要靠自己了呢？因为感觉好像美国没有要理他们了。而且有这样一个消息，就是美国的航母它在埃及附近竟然跟一艘商船相撞，怎么会发生这种状况呢？但是后来就是这个5000名的官兵是都还平安但是是不是足以反映出来美军现在在这个地方已经没有太多心力在这边参与了？因为川普想要呼吁中俄一起跟他来砍国防预算嘛，他说钱应该花在别的地方甚至他还抛出一个震撼弹，说希望呢跟中俄一起来进行3方峰会而且川普又发话啦，又想要有这个理想式的，就是我跟这2方，中国也是我好朋友，俄罗斯也是我好朋友，我要跟他们一起来见面但是现在目前北京方面也没有回应任何的东西那再来看看
川普也不知道在盘算什么。他说呢，这个《华尔街日报》提到，就是以色列打算在今年要对伊朗进行这个核设施的突袭攻击呀，那可能美国也是牵涉在其中哦。那到底是拜登下的指令还是川普？不得而知哦，但是呢，川普提到相信伊朗是愿意谈判的。根据情报显示呢，以色列在寻求川普政府的支持，要来阻止伊朗拥有核的时机是稍纵即逝。马斯克有提到，他们说现在美国应该是要做好自己的事情，应该先不要去管其他人。我们来听一下他讲法。A lot of, I think the times the United States has been kind of pushy in international affairs. Which may resonate with a number of members of the audience. And I think we should, in general, leave other countries to their own business. And basically, America should mind its own business, rather than push for regime change all over the place. 好，来请教亮哥。我觉得川普跟普京这个电话谈了90分钟，其实有一些实质内容也出来了啦那直接跳过乌克兰，直接跳过欧洲，那我觉得他就是相信，只要美俄能够往前走那原来的那个困局，他们基本上就跳过去了啦那你欧洲又能怎样？你欧洲人叫停吗？如果乌克兰不得不接受，你欧洲有什么话说呢？而且过去最大的武器跟经济援助都是美国嘛，那真的有能力去影响俄罗斯的，也只有美国跟中国嘛。你欧洲有什么影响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根本已经进入了，就是今年2025年那个3个强国博弈的开始而且接下来都有正式安排，接下来美国跟俄罗斯就要在沙特阿拉伯进行谈判了。那接下来我们可能还会看到川普去访问中国那接下来中国习近平要去访问莫斯科，5月9号时间就定了，要讨论2战80周年嘛。现在唯一不确定是5月9号川普要不要去不然你看这个整个一系列的安排都跟欧洲没有关系对，不是吗？那你欧洲人怎样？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川普事实上，而且他有谈出一些实质的东西第一个就是乌克兰不会加入北约，那第二是他把克里米亚问题切开他说他愿意承认克里米亚，然后要取消制裁，用承认克里米亚跟取消制裁来换取俄罗斯，你是不是可以只保留顿巴斯，其他地方你撤那当然俄罗斯没有回应可是我是说这种方案以前是没听过的，对，没有听过的因为取消制裁跟承认克里米亚这个都非常的严重那欧洲人当然会很感到震惊就说你如果这样就对俄罗斯取消制裁，那岂不是对他的侵略，那变成合法化了可是你注意看川普讲话，现在连俄罗斯侵略乌克兰都不讲了，他现在都改说乌克兰陷入战争，我们要协助他处理，现在连语言都改变了。好，来请教帅将军。我们讲了，看美国的态度好像前后矛盾嘛前面诱惑人家参加北约，鼓动人家俄乌战争，消耗俄国实力，现在又跟俄国联手来谈这个事情，我们的感觉就是说，你烧人家上了前线，最后来分尸，这一块给你，这一块给我，那个是我的，这个很残忍的。但是我看美国的态度叫课题分离。课题分离什么意思？我针对这件事情对我有利的我做，其他不符以前的什么法则啦、什么经验啦、公理不谈。对。第二个，他跟普丁拉拢有什么意思？因为这么多年来，很多美国的政治家在呼吁，你最糟糕的事情就是把俄罗斯跟中国打成一块呢。那我现在跟普丁重新建立，是不是可以监离掉中俄的联手？因为我现在美国最大的对手是中国，他最有权利跟我竞争。那我就把次要敌人拉回来。他有这么一个动作。俄罗斯有没有配合的原因呢？俄乌问题解决以后，
他也担心中国大陆成为他将代替他的主导地位啊，因为欧洲已经刚刚亮哥讲的已经游离了嘛，那现在最有实力的3个国家嘛，3个国家的博弈就是你抢我的朋友，我抢你的朋友，我监理你的，因为川普的主要战争是经济作战，经济作战最大对手是中国。那对于核子问题啊，任何一个核子大国都不希望全世界有新的核子国家参加，所以以前不是有反核联盟嘛？那现在问题是，你美国要支持以色列，就不能让伊朗拥有核子武器。所以以色列也担心伊朗有了核子武器，就有跟我抗争的本钱。所以如果说美国不能压制伊朗停止核武的发展的话，以色列就可能出来动手，摧毁你的核子装备。这个对于每个国家为了自保所用的手段，不是你讲的什么公理了、什么规则了，它就是很现实看这个状况。如果美俄中同意伊朗不应该发展核武的话，那以色列还可以不讲话、不动手。如果说这个不行，他一定趁伊朗现在最弱的时候就下手。那毫无质疑。好，来请教介老师。那个其实川普的这个中东就是说俄乌战争和平方案根本已经和盘托出了啦，对，就很清楚了。那第一个就是说乌克兰要还钱，那所以他的财长已经先头部队直接到基辅跟泽伦斯基要钱了，带了一个180页的计划，把那个乌克兰这个矿产分布图啊全部带去再分了。对，因为川普上一次记者会讲说，我美国出了350亿啊，我们都是怎么样？我们都是 grant， 也是 grant， 就是说我们就是赠与啊。他说人家欧洲给了1000亿，通通是 loan 什么都是贷款，贷款就是抵押还要还钱的。那现在川普要把美国3500亿啊，第一个转成贷款，然后要收回。然后未来他是可以把你今天泽伦斯基我要变成军力2倍3倍可以啊，你拿钱来买，对，钱以后都是有代价，你不要在那边川普曾经讽刺过泽伦斯基，他说他是一个非常伟大的宣传家，他每一次到美国来跟那个就是说没有能力的 incompetent 的拜登见面都带了几百亿走。然后他是国际上非常有名的宣传家那他现在就是第一个要钱，第二个呢，川普他自己嘴巴来讲，他叫他的这个 Hexas 他的国防部长在欧洲参加北约的峰会的时候讲得很清楚，他就刚刚讲了，第一个失土那个这个他说不太可能，你最好放弃这个想法。也就是说，你俄乌要谈判，你那个土地乌克兰想拿回来，你最好放弃这个想法，不太实际不可能。第二个，加入北约是，他也讲得很清楚了，那个是 unrealistic，不切实际了。两个都是美国就是不支持嘛，对不对？然后呢，那记者就问川普说，那你到底你为什么要去促成这个和平呢？他说，因为这场战争是很莫名其妙的，太多人死了，我们要停止这种无谓的、没有任何意义的杀戮。他说死的这些年轻人，我们如果不停止的话，天天都有这些年轻人死在战场上。好，这个2次大战以后最大的一场怎么样？一场人间的一种杀戮。然后他说这个对这个乌克兰呢是一种极大的破坏。他讲的都冠冕堂皇。对。所以呢，我觉得他的这个和盘托出了。第4个呢，维和部队战后的怎么样战后停火后以怎么安排？他说由欧洲国家的军队加上英国也可以进去维和，可是不受到北约第5条有关就是说任何这个他的会员国军队遭攻击，就是全体会员遭攻击，他说不受这条规矩，就是你们这些去的这些维和部队和北约无关，而且美国不会派1兵1卒到欧洲，这就是他现在的计划，已经讲得很清楚了。然后呢，对不起，泽伦斯基都是被告知，那更难看的就是欧洲也是被告知。所以乌克兰输了全部，美国赢了所有。吃干抹净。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马上回来。
好，川普加税很多国家都很害怕，所以赶紧的跑去求和啊。比方说像加拿大啊、印度啊，是赶紧就用抗中的方式来表达对于美国的效忠因为川普提出了对等关税，说最快4月份就要实施。那现在他们的这个商务部人选也说，这个4月1号会完成所有国家的相关调查，要对于贸易伙伴要征收相对的一个关税的税率那这个对等关税呢，美国媒体提到说，这会进一步打破全球贸易的规则加拿大当然很慌啊，因为加拿大就是第一波被点名的嘛。现在加拿大13个省组团，但看起来杜鲁道因为又得罪他嘛，不是偷偷讲坏话还被录下来嘛，省长们自己组团去了，就是去到了美国求饶，然后他们讲说，我们这个中国才是敌人我们一定要站在同一边所以这个彭博社就报道，这个加拿大的省长团到美国传递讯息，和我们做生意，我们帮助美国与中国竞争要开始求和那川普还发文，他就说对等关税上堂会见莫迪莫迪之前他就已经公布了这个计划了，但是看起来好像并没有因为这个会面然后就饶过印度印度说这个他们也释放说，我是在你这边未来6个月会对中国大陆的钢铁产品来征收15%到25%的临时关税。哇，连印度都加入，好像一起这个围剿中国大陆的行列就代表说我是美国你这一队的。那再来看看这个中国大陆的态势因为川普不断的在那边上蹿下跳，说要对中国大陆一下60%，一下20%，一下10%，然后释放那么多讯息，然后一直在讲说，我会在24小时之内跟习近平通电话，可是一直迟没有大陆都采取一个冷处理的方式。那现在纽时就讲这个习近平的态度就是表明我不会被你的关税吓到就是他讲了半天都没有跟他真的通电话所以纽时讲说，因为习近平不急于与川普热线，试图呢就是向川普以及这个中国人民来表明他是不会被关税给吓到了。那对于这个川习热线呢，其实川普释放出来的是相互矛盾的讯号，因为他3号的时候讲说两人未来在24小时之内就会通话，后来又改口说不急于通话。那最近呢又被专访的时候又讲说有通过话，可是也没有得到任何的证实反倒是大陆方面就讲说在川普上任之后是没有通过电话的，就直接打脸了川普。所以看起来川普想要2-3下搞定中国大陆没有那么简单。外媒就讲北京不会照着白宫的意愿来行事，因为纽时就引述了分析人士的讲法讲说现在川普这样子的这些套路这北京真的已经是看习惯了，你上一次还陪着你玩一下，这一次中国大陆早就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你制裁我什么我就立刻精准打击反击了嘛。那这样子挥舞着关税大棒，大陆的驻美大使谢峰给他一段话，就说呢，这叫损人害己你美国是挡不住我们中国的发展的这样子打下去，关税战、贸易战都解决不了问题更不要说还有科技战科技战现在中国大陆释放出来的种种好消息，比方说像 DeepSeek 也好，或者是说软实力在电影产业现在也大家看到说哇，中国大陆的电影哪吒那么受到欢迎。昨天的好消息是说哪吒已经在票房上面突破了100亿。那在微博上面大家看哪吒的这个官方他写了100个谢谢，就是因为创下了100亿的票房这也算是刷新了中国大陆在这个票房史上的一个记录那他们甚至讲说这算是中国影史上首支100亿片的诞生不仅央视特别作图说中国最牛的小孩火遍全球也讲说现在中国电影特效被群嘲的时代真的是过去了。因为这一次大家看到这个哪吒里面的电影特效是非常多中国大陆的这个电影动画的一些相关的团队在制作的，让大家看到说哇，这真的是一个电影跟科技结合的一个软实力的展现那你看看他这个微博热搜也讲破100亿票房的曲线图，短从1月29号到2月13号就这样突破了100亿的记录不过另外一个哪吒被大家讨论是谁呢？
是马斯克。就你看这个大陆的网民哦，就说马斯克现在在美国的政坛大闹哦，好像是这个美版哪吒，甚至连照片都给他弄成这个样子，看起来有点怪怪的。就弄了这一个妹妹头，但蛮可爱的啦。他们就讲说，哎呦，这个他现在大闹美国政坛呐，哎呦，要是真的被他改革了，万一美国强起来怎么办？所以大陆网友还有揶揄了一下哪吒嘛。我们来问一下亮哥，这个印度对美国的平均关税是9.5啊，那美国对印度的平均关税是3，就落差很大啊，所以这个如果有对等关税，那肯定就是那边要加码嘛。而且还有另外一个数字啊，印度出口到美国是870亿，美国出口到印度只有420亿啊，所以你印度又是贸易顺差，对我关税又高，所以川普很清楚了，这个下这个手是绝对正当的啊。那印度也已经表态了，说他会加买天然气跟原油，因为印度缺乏能源嘛，那了不起就是把那个从俄罗斯偷买的转一点订单过来买美国这样，目前看起来是这样啊。那他很可能就是对等关税从印度当第一个 case， 那他大概也判断印度会立刻让步了，然后从这样就对别的国家也进一步出手。他正式的方案他是说4月1号，然后4月2号要全面实施啊，所以其实台湾也要小心一点啊，因为美国对台湾的平均关税大概只有2%，我们对美国是6.5%。那我们不要看高科，我们都用科技来平均呐，那是不准的，因为它会对你用单项来处理。哦，比如说我们现在最担心的就是农产品，那我们又有一些产品高度集中美国，比如说蝴蝶兰，蝴蝶兰几乎都是卖到美国嘛，那美国如果给你拉到6.5，你受得了吗？就会有类似的问题啊，所以这个问题我今天也没有看到赖清德做回应啊，就是我觉得他们都没有准备，不知道在干什么啊。那郭志辉也没有方案，我坦白讲，农业部还比他们负责任，农业部很紧张啊。他说美国如果要求我们的稻米要降税，我们怎么办？因为加州米早就想进来了，对不对？这个大家都知道吧？啊，那至于中国大陆，我觉得还有的搞啦，因为美国跟中国不是只有关税的问题啦，他们是全面的啦。对，那我觉得中国大陆反正就是你来我就反制，那接下来看你怎么弄。我觉得中国大陆有这个底气跟耐心啊，中国大陆会比较像欧盟，欧盟也会这样。哦，那全世界我估计大概只有中国跟欧盟可以跟他一直杠了，那其他国家我看一定要提出方案，不然川普这个人是没有把任何国家放在眼里。好，来请教介老师。其实川普今天他这个记者会，他签署这个所谓的就是说对等贸易哈，这个关税哈。那其实我本来认为他就可以立刻实施啊，就后来他又说他要等到4月1号，那还有2个月了，对，快2个月，这就是有一点玩假的，而且这个没有办法让人家跟他谈判，为什么啊？因为美国现在是完全不照国际贸易法跟全世界在做生意啊，可是别的国家还是 WTO 会员啊，你知道啊，你对单一国家降税是不行的，你只能对这个产品啊全面性的降税。你降税的话，就是所有 WTO 会员呢一体适用，你不可能只对单一国家降税。你如果对单一国家降税，只有一个例外，就是你要跟这个国家签一个什么自由贸易协定，你就可以得到豁免，就是 waiver。那所以就是说，我觉得美国这个，所以川普这个他后来怎么执行，我觉得真的很，别人怎么跟他谈？你要别的国家通通违反国际贸易法吗？不太可能，所以就变成是一个，我觉得在法律上是不太可能的。那可是他还是一贯的，他这个是这个恫吓，要人家来跟他谈判，要人家跟他低头啊。那所以就变成这个其实很，我觉得蛮吊诡的啦。不过我觉得最尴尬的就是一个人，就是莫迪。莫迪上一次去，你记不记得？
川普把他捧上天了，还吃饭，还吃印度菜嘞，还在那白宫，那是怎么样？国事访问，这次去，实际上是对莫迪最不利的，因为啊，正好同一天，他第二天川普就签了这个所谓的对等关税法案，然后在记者会的时候，川普还特别提出来印度，他说印度的情形是最糟糕的，他们的关税是全世界最高的。对不对？提了这个印度的例子，然后下午就跟莫迪见面。但这个莫迪呢，事实上也没什么话好说了。可是呢，印度记者很坏，印度记者第一个问题就提来说，我们这个你这个现在这个计划你如何我们印度来一起来怎么样来修理中国？第一个就点名要修理，他用，而且英文我记得是用一个字叫 beat， 是揍。你知道川普怎么回答？他说：“我们美国没有计划要修理任何人啊，对啊，我们是想要跟大家做一个公平的往来而已啊，对，我没有计划当场就给那个记者那个问题等于就否定了，我没有跟你一起联印抗中啊，对，由川普的嘴巴讲，所以这个后来那个记者会，你看莫迪他就一点气都没有了，对，而且呢，事实上话，川普被问到这个关税的时候，他又提了。”我们反正就是什么相对关税，你给我多少关税，我就给你多少关税。那其实这个执行上是很简单，我也不晓得这个商务部长为什么还要回去清点。也就是说，你今天你这个东西卖到美国多少税率是多少，那就由你自己在这，你课给别人家税是多少，你就课给美国多少。比如说啦，我们台湾外国汽车进来怎么样，是17.5%的关税。以后台湾汽车卖到美国，就是美国就课你17.5%，就是这么简单所以我们是零的。对啊，问题我们也没有车进美国啦。对，如果要卖这个东西的话，就是17.5%。所以这个是非常简单的一个玩法。那不知道为什么会玩成这样那所以我觉得基本上就是说，美国现在把这个游戏弄得蛮复杂的。而且这个对等关税来讲的话。WTO 所有会员通通被美国打到，对，所以这一招下去，美国现在很得意可是世界各国尤其欧盟它还能忍耐多久？对不对？然后印度能忍耐吗？对，印度不见得能忍耐，所以呢，我觉得很多东西就变成就是说，美国现在好像看起来很风光，哇，定了一个自助大家的法案，现在问题球在别人的这个场子里面，就看别人怎么回球了。好，请教盛将军。我讲你看中国的态度有一个特色可以看出来，你川普再闹吧，就4年，我跟你的任期比谁长？对，双方一搞制裁都会有点损失。我气比你长嘛。我是制造业大国，我现在所有零件都全部自己造，我不需要外求了。东西产品在这里，你要买吧。总有人要买，何况你美国内有马斯克的改革闹成的内乱，外有全世界对你这个关税的厌恶跟对抗，这样子里应外合之下，你美国能撑多久？你川普还能忍多久？中国跟你赌长远嘛，所以他根本不要理你，也不会随你的这个出招来随应嘛，就好嘛，你来什么我就去什么嘛，大不了我损失一点嘛。对不对？你目前可能第一票获利了，往长远的看呢，你面对的是美国内部的分裂。对，这个马斯克真很了不起啊，他把什么篓子都给你捅出来了。我记得很早以前新冠肺炎的时候刚出来的时候，我记得在电视台就讲过，根据美国地方杂志的一个报道，他的那个 P4 的那个实验室就有外漏，旁边的养老院就有很多人得白肺病。所谓白肺病就是COVID-19 嘛，然后他的美国有一个叫做退伍军人战绩队到中国去武汉去参加，以美国什么海豹这些精英战绩队出去能不拿冠军或者拿一些名次吗？那个队一个都没有，但是中间有一个是感冒的病人，所以这个缘起，今天马斯克把这个事情挑出来。从你美国当年渲染中国是罪恶，中国制造全世界的疫情，这个问题又有的讨论了。那个 P4 根本是美国中情局资助的，跟国家那个什么 aid 那个钱资助的，而那个 P4 的
给看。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退役中将帅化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好，刚刚有最快的一个讯息啊，怎么说呢？赖清德真的是不是看到川普的威胁来了？今天大动作举办了这个国安会议啊，说是要应对川普针对台湾的一些关税啊。他现在宣布呢，要扩大对美投资采购，说是促进双边贸易的平衡。主要就是因为我们台湾卖给美国太多东西啊，促进平衡的意思就是我们也要买很多美国的东西哦。所以他就说啊，这个现在政府正在启动相关的规划，由行政院来全面盘点美台贸易合作的机会，未来将会透过双方紧密的合作，扩大对于美国投资采购。所以呢，还有包含了国防，他就说要落实全社会的防卫韧性哦，国防预算将要达到 GDP 3%的目标。哇，这个已经开出了这样的支票哦。那主要就是因为现在川普发文讲说要让美国再次伟大，重头戏来啦。他对于自己过去3个礼拜哦做的事情非常的满意，他说也许过去3周是有史以来最棒的哦，但今天可是重头戏就是对等关税啊，让美国再次伟大。对等关税会影响到台湾哦，所以他也特别点名了台湾。他说啊，台湾是抢走了晶片生意，如果不回来，就是说晶片生意不回到美国的话，如果不把生意带回来，我会很不高兴啊！已经是直接对着台湾讲，就说你要让我高兴一点，不然我对你很不高兴。那赖清德立刻是不是马上要给予说啊，我们要加大投资采购，有点跪下去的感觉哦。那这个川普政府也要改变晶片法的条件。现在可能这个环球晶啊、台积电都会受到影响，因为当时会有一些这个相关的补助嘛。那川普就讲说，哦，这些业者你们拿了我们的补助，又在中国扩厂哦，所以接下来可能他要改变这相关的补助了哦。那纽时就讲，川普挥舞关税大棒哦，台湾现在急需要赶快想想怎么样应对华府的变化了。看起来这个我们现在台湾对于台美关系是已经有萌生无力感了，真不知道该怎么样做才对啊。军备也要买，然后其他投资也要加，但是川普会因此满意吗？恐怕赖清德现在也很头疼哦。另外看到这个中美日三方在下个月3月22号要召开3方的外长会谈啊，人家最近大家都在观察说日本的角色到底是想要走的比较像亲中一点呢，还是想要像过去一样就是亲美这样子，所以这个下个月的3方会谈才显得更洞见观瞻哦。那我们另外还看到有这样子，解放军海军首艘的这个核动力航母舰004型可能正在大连的船厂来建造。那根据卫星影像显示呢，好像有这样的弹射器的模组已经出现了，甚至旁边出现了歼15战机的模型。所以这样子的这个人家讲说大的要来了，这个标题是这样下，核动力的航母弹射。那再来还有这个歼20S 双座战机，大陆也要提升这样的战力哦，因为他们这个双座隐形战机啊，歼20其实是歼20S 啦，就是算是歼20的进化版哦。那这也会为中国大陆的空中指挥管制力带来重要的作战优势，甚至重塑这个解放军空中的战略。那对比一下，现在美国他们可能要怎么样在第一岛链部署，他们现在很头疼啊。他们近期举办了竹鹰25之一这样子的联合空中军事演练，那出动了大量的加油机参与。那就有一些军事专家认为呢，美方呢可能是为了要跟中方如果发生大规模冲突，在做一些事前的准备哦，就是说他们要怎么样增加他们的航程，在空中加油，有这相关的演练。那还有一些军事专家讲，这个解放军现在派出了2栖打击群的编队，有可能是在回应前几天这个美日法在菲律宾这边进行的海上联合演习哦。那作为一个拒止作战演练的假想敌吗？那再来看看南海的局势，的确是现在蛮紧张的又有一个新的消息是，中国大陆的战机释放信号弹，
歼16跟这个澳洲的 P8侦察机哦，这个根据报道讲说这个他们一度距离不到30米哦，因为这个歼16就到这个国际空域这边来释放照明弹，那当时这个澳洲的军机呢跟它距离非常的接近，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就讲说澳洲应该要停止侵权挑衅，那澳洲也向北京提出了抗议，就说这是中方你们采取了不安全跟不专业的操作，所以对于我们澳方的这个机组人员构成了风险。但大陆外交部却认为说不是我们的问题是你澳洲的问题比较大是你蓄意要闯进西沙群岛的领空所以中方对澳洲也是非常的不谅解。那所以你看，不只是菲律宾的问题，现在连澳洲也开始出现了这些争端，那是不是反映出来美国又要开始在后头挑事情了吗？那路透的报道提到，菲律宾今年也拟要向印度来采购天空飞弹哇，这个菲律宾加上印度，这算是什么样的一个组合呢？那他们说这个是新德里跟马尼拉之间第2笔重大军备的出口合约那菲律宾的参谋长他就信心满满他就说这个我们就可以加强我们的军事现代化啦，要来对抗中国大陆行吗？我们来问一下亮哥怎么看？这个赖清德刚刚发表3点声明嘛，那坦白讲，大部分都是相当空洞啦，因为你的国防预算增加到3%的 GDP， 那也没有增加多少这个我们现在就已经接近 2.5% 了你等于是增加 0.5增加1/6，大概增加1000亿台币从6000亿增加到7000亿，这个对川普来讲没有什么差别啦，因为你6000亿大概是不到200亿美元嘛，那增加到230亿、40亿手腕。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那个美国那个 Hexas 国防部长，他去北约就直接要求5%，那国防部的次长那个 Kobe 也直接要求增加到5%。那我也讲坦白话，我们台湾是做不到5%啦，5%太过分了啦，5%等于我们国防预算要变成1兆2000亿耶。他本来不是喊台湾10%，那个是胡说啦，真正有喊的真的就是5%。那1兆2000亿，你看要排挤多少预算？那另外，川普真正针对的还是台积电啦，因为台积电对美国的投资，光是第1期、第2期、第3期，这个加总金额就650亿美元这个就远远超过国防预算那还有，因为台积电目前对于高阶晶片在全球是处于垄断地位嘛，那美国会忧虑嘛，他希望他在2030年之前，先进晶片他要能够占20%嘛，这个从拜登政府一路讲到现在，那川普只是急嘛，我认为美国的立场大概就是3个非常明显，越多越好。那台积电第1期加第2期就是4奈米加3奈米，你只做60万片这美国怎么可能接受？你知道现在先进晶片1年的总产量是多少吗？2200万片，你只在美国做60万片，他怎么可能接受那第2个就是越快越好，这个台积电已经修正了，它本来2奈米要2030嘛，现在提前变成2028那另外一个就是越先进越好嘛，我觉得美国就是这3个原则啦，所以目前就是对数量，我认为他有意见那数量美国如果希望20%，他现在不到10%所以他会急。坦白讲，这个急也有一个原因他对台海的形势越来越没有把握，那他就会觉得你的全球市占率这么高将近90%先进晶片都在台湾，那又落在战争的风险区，所以他要解决这个问题嘛，所以我们才会传出，因为美国有一个咨询顾问公司叫拜尔的，他就写了一个报告，说美国不排除要台积电跟英特尔合组一家公司那如果愿意合组，那美国政府就愿意入股了，而且台积电可以得到补贴
我认为赖清德今天根本就没有回应这个 idea， 因为我认为已经在进行了啦。那因为这个 idea 对台湾太伤了，对，因为你一定会导致台积电的技术流失嘛，这是必然的嘛。像陆行之就公开讲啊，你是要我们投资阿斗吗？因为英特尔就是阿斗嘛，你到现在只做到10奈米啊，你凭什么叫一个做到2奈米的公司要来跟你合资？那这里会造成技术流失，甚至营业秘密的流失。对，那这个问题要怎么面对？我觉得这个才是最大的考验啊。好，请教帅将军。我讲啊，美台关系，你看我们美牛也吃了，台积电也过去了一部分了，我们军售也买了，现在你要加到5%呀，那就等于是从现在的基础要翻倍啊。对啊，台湾根本没有这个财力去买。第二个，就算有财力也买不到我们要的东西，这才是问题呢。这3个条件来讲，我们的国防经费不可能到5%，因为我们怎么算呢？到3%都很困难。第二个，这个台积电去，他讲的好听点是投资英特尔，你换句话说是被英特尔控制下面，你台积电在做实体的工作嘛，英特尔做不了嘛。那换句话，台积电的这个晶片去了，它很多上下游的串联的这个相关工厂是不是也要拉去呢？你产量要增加，不是靠台积电的一个单纯的一个厂嘛？那台湾现有的能够赚钱的金鸡母全部挖光了，台湾的经济怎么办？那国防支出又这么大，然后我们被糟蹋成这个样子，然后他又不保障你的安全，就好像那个你家里失火，消防队员来救火，他不开水龙头，只把你家贵重东西搬走，这不就这个味道吗？搬不走的还让你烧掉，免得被中国利用嘛。他不是还以前有个结论吗？台积电搬不完的话，就把它炸掉。这是中国自古以来讲的叫焦土政策，对中国大陆就是焦土嘛。所以台湾被用到这个程度啊，你还不醒觉？我就怀疑，今天赖清德开这高峰会议，你还有什么作为？人家都派各国元首去跟川普去沟通，我们派个经济部的次长去，连门都进不去啊！我不知道你怎么去沟通。所以现在这个问题，我们的命运就蛮悲惨的啊，要付大额的国防预算，但是换不到国防的安全，治理防卫达不到能够防卫的目标，那么指望美国来救吧，美国根本就没有兴趣。因为从川普上台到现在所有的言论，他对这个军事武力去捍卫北约了，捍卫任何一个国家，他没兴趣，他完全要主张在自己的内斗跟经济的所有的跟外国的斗争，他跟中美中加美加跟美中完全打的是经济作战嘛，哪有人一点点他军事上的宏图呢？再加上美国现在的国防经费碰到大换潮的时候，大批要退伍，大批要改装，没有钱，他也不会花这个钱。我们看这个马斯克他做的所作所为，就挑你们所有的弊端嘛。川普会拿钱去增加国防预算吗？不会。所以台湾眼看着自己的家产被夺，安全没有保障，还在那里逢迎，我真不知道我们往后我们子子孙孙怎么面对这些问题。好，来请教介老师。其实台湾现在面对的美国这个变化赖清德这些做法都是战术上的嘛，而且他今年的3大工作目标还有一个是又要整顿内部了你面对美国的时候，你干嘛？内部有什么好整顿的？他说他要怎么样呢？他说要3大面向有第2点他说要怎么样？要在台湾修改这个什么国安法令然后呢加强然后这个限制中国大陆对台湾内部的什么渗透，然后加强台湾内部的团结。干嘛？你借着外面有问题，内部要搞整肃吗？对。那另外一方面，我刚刚讲就是川普他代表的是一种战略的改变，你这个赖清德只是战术的因应，没有办法用的在赖清德应该好好去思考一下，为什么马英九的8年任内，不但两岸关系好，
我们跟华盛顿关系也好得不得了啊。哎，华盛顿对我们客气得很啊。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华府看到马英九跟大陆的关系大量的改善，所以他发觉哇，台湾原来还有另外一个选择。对，所以呢就很怕失去台湾，所以对台湾特别好，话都不敢讲重话。对，对台湾来讲的话，他们这个都是很客气的。那你像从这个蔡英文一面倒向美国以后呢，蔡英文面对美国这个政策的变化到现在这个赖清德只剩下2招了，就是和亲跟纳币。和亲呢，就是把台湾的最棒的一个产品最美的姑娘就是我们的台积电送去和亲嘛。对不对？他今天讲什么加强台美这个晶片的供应链的合作，包装是这个，其实就是说你们要台积电我就配合一起把它嫁给你还有考虑到台湾的利益嘛。那另外一个纳币哇，我要加强国防预算，谁都不知道你要跟美国干嘛，要买一大堆武器，你买就买，人家到现在还有100多亿的武器还没有给嘞，你这买什么？会不会给都不知道呢，都不交货了。和亲纳币，那台湾有什么尊严？赖清德要口口声声台湾的尊严，你在美国面前有什么尊严？你搞到和亲纳币了，所以在这边真的很简单啦，就是说面临美国的这个大的变局日本怎么样？日本就开始两面走，一方面跟美国怎么样应付美国，另一方面跟中国大陆迅速改善关系，对不对？然后一直讲说这个要好好的来处理跟中国大陆的关系，然后一直在规划，是这个习近平到日本访问，还是石破茂要去北京访？这干嘛？做给美国看的对不对？那个谁，那个凡德莱恩这么亲美的也说跟中国的关系非常重要，这个才是在战略的层次上做一个比较有效的因应。你一味的哎呀，把美国当为上国在那边伺候又和亲又纳币的，你再送几个这些公主去也没有用他不会满足的。对，所以就变成就是说，他应该考虑立刻赶快改善两岸关系，把两岸关系往正常化的方向走。这有很多实际的做法就做了，美国人就知道了。然后你逼台湾太紧的话，你就把台湾推到大陆这一边，这才是有效能够吓阻川普的对台湾的这种野望。这才是在跟这个国际政治的一种正统的玩法。像这个担心那个台独政权就垮了。对那台湾还在台独政权垮，如果台湾还在的话，那就要把台湾保住他在乎吗？他在乎吗？台湾在不在？他在乎吗？我假设他很爱台湾吗？捞宝就走人了，他更爱政权美国人的爷爷有一天算一天。那我们这个是不是算是对牛弹琴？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